昨天我们看到中国空军突然想出了一个惊喜，许多军用飞机直接穿过公共汽车海峡，直接冲向西太平洋。我军的许多模型，包括苏-30战斗机和云-8侦察机，都直接穿过公共汽车海峡飞往西南。要知道，公共汽车海峡也是第一岛链的重要组成部分。对我们来说，一旦这三个岛链就像我们的三座山，我们可能想和我们在一起。无论是空军还是海军，突破三个岛链基本上是不可能的，但现在情况有所不同。我们的船只超过现在已经歼20，认为跨越这三个岛链显然并不困难。对于我们这些一直实施防御性国家政策的人来说，是时候走出去了。至少目前我们的两支海军舰队正在直奔西太平洋，显然西太平洋将会有很多实战训练，至于西太平洋的具体训练仍然很难说。但看到我们的两支海军舰队采取主动，我们的网民并不平静。许多网民开玩笑说，我们的两支舰队将在关岛的军事基地附近进行训练。对于美国来说，显然不希望看到这样的情况，但是呢，当然我们很可能在距离关岛军事基地不远的西太平洋地区进行训练，因为昨天我们的空军和海军编队在会议结束后直接返回基地，显然是在训练远程支援能力。如果我们的海军编队离关岛军事基地不远，那么我们的火箭军队也可以尝试模拟罢工。